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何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。看这个海水好像又是没有鱼钓的那种，哎，没办法，大家也是，那只好出来逛一下，看说不定有意外的收获呢。那我们现在开干，一没鱼都要出来钓鱼。这就是我们钓鱼人啊，看到这个海水。 没什么动静啊，没鱼啊！昨天在路上捡了一袋这个饲料，就是一排喂鱼那种饲料，撒一点下去，看能不能诱惑一点鱼过来，让我钓2条。来了，鱼过来吃啊！然后挂点虾肉，我今天买了虾肉。 看有没有黄鹂锵钓。我中了一条，不知道什么鱼。 哦，哇，黄鹂锵啊！哦吼，黄鹂锵，我还以为是什么鱼。哦，还可以哦，有这么大条啊，这个黄鹂锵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剩下7，好，剩下7了，又中。这个应该不是很大，这条。 哦，这个是这种鱼，哇，丁公鱼哦，这条真正的丁公鱼。你看，不是那种打烂的，这个真正的丁公鱼啊。哦，又中了，这条应该是黄鹂锵，哦，有点力哦。 哦，这条黄鹂锵，哦，还有一条丁公鱼，哈哈哈，可以哦。又一条黄鹂锵，啊，还撒尿了，这家伙。哦，又来了，哦，纸条啊，这个这么大力啊，哦，还出现了。 哦，又是一条哦，这条还可以哦，看，没中，可能是那种丁公鱼小的，吃不进去啊。哎，不管它，装多一口钓竿，让它在这里放就行。 去了，好像去了。哦，这条还可以哦，又是黄鹂锵了。哎呀呀，还不错啊，钓这个黄鹂锵也是挺过瘾的，因为它的劲比较大，拉的手感还可以哦。现在我们装2把钓竿哦。 这里又来了，这条比较小，可能不是黄鹂锵啊，又中了，哦，丁公鱼，不错。现在左右开弓啊！这条，哦，这叫什么鱼？哦，好大力哦！哦，
这里又起了，那就起了吗？哦，这条大，哇，这里又起来，这把又起来，没起中，喂，过瘾啊！就要开钩，这条还可以，这么大，这条差不多1斤了。你看，这条差不多1斤多。没想到啊，红尾鱼钓不到，过来这里捅一枪啊！这里又来了，起不中。目前最大的一条，手把桨吗？比手把桨还要大这条。这条应该有1斤了，还不错。一下子钓了一枪了。这一条是什么鱼来的？有朋友知道吗？现在太阳快要下山了，那我们也要准备回去。在回去之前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的鱼货。今天的鱼货啊，2箱，放在2个柜子、3柜子里养着。全部捞出来看一下。这么多了，今天呢，这里还钓了一条这个新辣鱼，还有这个石棒鱼都有啊，飞鲷也有啊。哎呦，这条大，这条是大钩，最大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收获就是这样，也不是很多，可能也就这里应该也就也不知道有多少斤吧，可能也不够10斤好像。哎，这个鱼也不是很值钱，那回去卖看一下能卖多少钱吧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支持。喜欢看钓鱼的朋友点个关注哦，也欢迎大家在我视频下方留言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一下子就起雾了，现在眼睛都看不到前方了。